两岸的交流其实，是一直都是不会停的。不管是台湾学生，在大陆求学的这个交流，以及台湾青年，想到工作，大家其实都希望能够追求的是一个更开阔的世界，更开阔的平台。来自台湾台北的律师林浩鼎在北京已经打拼了15年，他曾任职台湾高等法院派驻桃园地方法院法官助理，后加入香港一家投资银行工作。在公司于北京设立办事处之际，选择北上发展。我来北京的话，可以是以一个朝圣的心理来的，因为我的偶像呢是清末民初，修订法律大臣叫沈嘉本先生，而沈嘉本先生就是长期在北京，为中国的这个新时代的法律制度做出贡献的。早在1995年，林浩鼎首次来大陆研学，就对大陆有着深刻的印象。在美国取得硕士学位后，进入北京大学法学院攻读博士学位，并顺利毕业，还通过了号称中国第一考的大陆法律职业资格考试。改革开放后，1986年出了第一本真的属于市场经济的法律，叫《民法通则》。然后1999年，出台了合同法，然后到2008年有了物权法，然后当然在我们这几年已经全部都完备了，叫《民法典》。然后所以台湾学生一学的民国时期的《民法典》，跟我们中国大陆，我们目前海峡两岸用的法律体系是一脉相承的。林浩鼎主理涉外商事法律非诉与诉讼业务，涉及外商直接投资与公司并购、跨境结算业务法律制度与制作涉外合作协议等工作。2024年5月，受聘担任第八届北京仲裁委员会北京国际仲裁中心仲裁员，还受聘成为最高人民法院主管的中华司法研究会里唯一一位台湾籍法律专业理事。围绕两岸及港澳司法等课题，提供相关立法建议。那中华司法研究会主要是聚集我们海峡两岸、香港、澳门法学界，然后以及优秀的律师，目前最高端的这个交流平台。然后定期举行会议，也会出课题研究的报告，是为了我们这个大中华司法的法治的进步。最后都是希望说，我们的法律制度最后都是为了追求公平正义，而这个公平正义是在大中华实现。法治是最好的营商环境，也是两岸民众生活的基本保障。林浩鼎认为，近年来大陆的法治体系日益完善，各种惠台政策措施陆续出台，让诸多台胞受益匪浅，也让台胞在两岸经济社会融合发展中有更多的参与感、获得感和融入感。任何事的进步都是从沟通，然后到认识，然后到了解，然后共同进步。然后所以，不管是法治环境、营商环境的这个进步，都是需要我们海峡两岸一起共同努力，一起取得进步。在大陆工作期间，林浩鼎走过了大陆的大部分地区，丰富的自然景观、厚重的历史、飞速发展的科技、越来越便利的生活。林浩鼎认为，台湾青年可以在这方广阔天地中有所作为。我觉得鼓励台湾青年来大陆发展，开阔的心胸，去多去接触大江南北不同的事物，不怕说跟原本的习惯而不同而发生抵触。我们律师事务所200多位律师来自大江南北，然后我带的团队这17、18位律师跟我相处的除了工作以外，也私底下也都像一家人一样，因为就是因为要找到一个共同团结。一起成长。